我是林官。我们看到这两天哦，台湾社会的新闻，这个信义计划区 ATT 否放里头竟然发生了宛如电影古惑仔的情节哦。这个五六十个年轻人率众殴打这个刑警致死，然后昨天晚上大安森林公园又冒出了七八十个这个穿黑衣的小孩子，里头竟然高达五十多个都是未成年的小孩子哦。今天出刊的这个一周刊哦，在追踪哦，实际上这一对富二代躲命鸳鸯到底有多猖狂来杀警察，而且哦，这一次出事的店，哎，又是某知名夜店。这个知名夜店呢，其实呢，哎，发生过好几个社会新闻事件，比方说李宗瑞当时哦，其中一个几个案发现场就在这间夜店，然后呢，还有另外一个建筑业的小开哦，也在里头曾经有过纠纷，结果嘞，大老板的独生子竟然被打到哦，几乎是快要瘫痪。哎，台湾的夜店文化听说这几天也受到冲击，至少这两三天哦，信义区很多店都不敢开门呐、啊。那台湾社会不禁要问的是，这些年轻人哎，为什么这么沉迷夜店？夜店背后有多少不为人知的故事？我们待会儿要好好聊聊。好，今天现场要请到六位特别来宾，第一个好朋友林朝新同学，好，林官好，大家好。好，再来是王瑞德同学，林官好，大家好。好，夜店达人周明，林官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也开过夜店的保罗，大家好。再来是志同学，大家好。好，再来光晴，大家好。这一次呢，因为监视器的录影带出来，台湾社会各界真的是很震惊哦。因为第一时间曝光出来的画面，真的是几十个黑衣人年轻人就这样子群殴围殴，殴打一名这个被害者，而且这个受害者被害者竟然还是刑警。那台湾社会不禁要问，出事地点还在中华民国现在豪宅林立的信义计划区，然后 ATT 佛放哦那一家店哦，这个基本上周围还有很多名品跟名店，哎，没想到在台湾社会觉得最高级的高级住宅区跟商业区，竟然会发生这种宛如电影情节、古惑仔般的情节。我们先看一下下面这则报道。画面中，曾威豪、刘欣彤带着五六名朋友步入林森北路的金朝酒店大厅。这段监视器曝光的时间是在原警被杀的前一天凌晨。曾威豪遭夜店安管赶出后，转战酒店狂欢间开会老人。当时酒店客满，没有空包厢，喝醉酒的曾威豪不断在大厅咆哮，酒店干部和小姐多次上前敬礼撒娇、递烟拥抱。随后，萧瑞红也到场集合，不过曾威豪火气未消，一直指着旁人大骂。穿着名牌 T 恤的刘欣彤则是一脸怒气，向干部抱怨才刚被夜店赶出来，转战酒店却又没包厢。一旁曾威豪看女友发怒，赶紧上前鞠躬哈腰讨抱抱，但女友不领情，双手叉腰对着曾威豪大骂。两人在大厅发飙将近半小时，酒店才清出包厢，让他们方便进行作战会议，讨论隔天该如何讨回面子。是有认的，最后萧瑞红使用手机通讯软体召集各方人马，甚至在发生杀警事件后又再回到这间酒店庆祝，但再看看三人戴着口罩遭到移送的模样，也让这段意外曝光的狂欢画面看来格外讽刺。记者综合报道。好，光晴，我们刚刚看到的画面是这个廖人哦，就是今天苹果日报也曝光的，就是这一对鸳鸯，这个曾威豪跟他的太太、他的女朋友刘欣彤哦，廖人杀警察的前面一段的影片。对，那他们显然是在夜店哦，本来只是吃喝玩乐，那发生了纠纷，没想到闹成这么大的命案。对，核心人物是曾威豪跟他的女友刘欣彤哈、他们已经被收押进监，另外一个是萧瑞红哈、我们就以这个三个核心主角来做这个故事的铺陈哈。那首先是经常他们混夜店，然后呢那天出事的并不是礼拜天，那天出事的是之前的礼拜五，因为他们在这个包厢里面这个喝了酒，然后有那个女性哈，就声音比较大，甚至一周刊报道有跑到隔壁包厢去闹事，所以酒店的安管人员他们都一定有这样配置，就呢呼叫其他栋楼的，因为可能他们这个人数少，就呼叫其他楼层的安管哈，来一起来处理。听说也是五十个人之多，就把他们赶走了。赶走之后呢，他们一行人哦就转往金朝酒店。那出现了一个萧瑞红，就他们的马吉。那萧瑞红当初跟这个富家二代曾威豪认识的经过，也是因为曾威豪他有一些百阔的这样的一个行之于外的
这样的一个形象，所以那个听说萧瑞红就对他百依百顺的。那听到他们诉说哈啊自己遭遇到什么样的一个好过程，结果呢就由这个萧瑞红他事后哈就召集，而且他们这样召集的这个闹狼男的那个手法已经是跟以前不一样了，不是 BBQ 时代，也不是大哥大时代，也不是那种计程车就无线电。他们现在是有一个联盟，而且他们都用那个群组 ，Line 群组啊、一说是 Line、今天有最新的一个说法是 WeChat、okay。 啊、他们像这种包括二代，反正他们几个通讯软体，跟上次太阳花运动也一样，对，通通都是一样。现在年轻人闹人都这样闹，对，他们那个群组一发比那个警察还快，好，所以呢，他们礼拜五本来要去找那个安管里面一个姓赵的。那后来呢？他们闹狼来以后呢？他们还先在礼拜六的时候，在大家河滨公园里面庭前教育，就礼拜五就去这个攻击了。结果当时候本来要找这个安管人员，可是呢，中间插进来就是被打死的这个薛真国。好，那薛真国一到场，《一周刊》的报道，他们有更详细的这样的一个细节，说他一到场看到那混乱的场面，他就亮林北是警察。就是他就亮出这样的一个，你看，听说还在混乱中踢了这个对方其中一个人一脚，那就引起一阵混乱。那因为他们庭前教育，说实在，到比对后面的现场哦，包括器械也有，好，包括这个其他的一些工具也有，所以呢，在那个乱拳这个攻击下，这个警察呢他就被打伤了这个头部，好，他一直打打打就打死了。那他的最重要的要害是头颅。那大家很好奇是，本来陪同去的还有一个庄瑞元，他的这个伙伴。那媒体的报道是，好像被那个安管人员哦，趁乱的时候把他拉出来了。但是大家对他们两位的身份的疑惑还没有解答。好，就第一个，为什么你休假的时候去？第二个，为什么是你们两个？是不是过去因为你们这个任务所在跟那个地盘有一些熟人，甚至有白道？护这个黑道，用采取一个恐怖平衡的一个方式，那按照地缘关系，按照过去的这样的经验，这是警方不能说的秘密。但是这是自白小燕案之后有史以来，这个我们讲说那个警方他们发动一次最大的一次这个所谓的要把人交出来的这样一个行动。所以呢，听说最主要的那个竹联的这个堂口，他们后来老大发现这个事情按不住了，就把这个曾伟豪交出来，因为曾豪跟这个女朋友刘欣彤，他们呢事后还去金朝酒店的时候还在狂欢，后来把手机丢到河里面，然后呢换了四家酒店，有一段开着这个所谓的富豪轿车，逃亡的这个经过，要不是有一个小弟有他的联络电话，把人交出来之后，我们不会看到那么快的他们被收押禁戒，而那个女生刘欣彤，哇，昨天在那个被收押禁戒的那个庭上。那个尖叫声，大家以为说哇，现在是什么有警铃啊，什么什么警哨响起，他哭了整整210秒，是超过3分钟，3分半钟。好，那瑞德，这个第一时间哦，这个警察要求交人哦，显然竹联就立刻交人了，对，没有错。但是这间店到底这背后有什么玄机跟故事？没有错，这个刚刚先补充一下，这个手机通讯软体成为警方办案的死角。不要忘记，在这个节骨眼里面，昨天晚上大安森林公园台北市进来又来了两派人马，又绕来，又用同样的这个即时通讯手机软体，又绕来了80几位，其中有60几位是未成年那个青少年，非常可怕，而且警方显然没有办法失控，没有办法控制他。好，那重点来了。过去的这个台北市的信义区啊，它的夜店其实有，但是少数个位数而已啊、那么也没有这个这么乱啊。那么后来啊，就是因为说跟什么有关系？跟经济不景气有关系。经济不景气了以后呢，台北市的中山区、大安区的一些酒店的生意大受影响，黑帮他自己黑帮的收入就减少。可是我支出是固定的、我要养这么多的小孩，一个黑帮至少一个月要支出500万以上，那我必须要维持我一定的收入。一个黑帮才500万吗？不是，至少。我说的是堂口，一个堂口而已，我不是说整个帮派。等一下，堂口，我如果是堂口大哥，我有一大堆小弟的话，我每个月基本固定开销至少，因为我至少会有200个以上的小弟嘛。那么我至少这还不包括红白铁哦，一个像样的红白铁一包都10万块以前以上哦，所以在那种状况下呢，他的收入减少怎么办呢？我就广开裁员嘛。那么在这个时候经济不景气，酒店因为影响，然后很多台商跑到中国去了所以在那种状况下，相反的年轻人为主，富二代为主，明星演艺人员为主，在信义区要去这一块，因为这里豪宅林立。
整个消费崛起嘛，那很多的夜店就往这里去了啊、哦。那事实上啊，事实上这些夜店自己本身跟过去比较 low 的那种摇头店不太一样，摇头店全部卖摇头玩卖毒品等等啊、哦。这些高级的这个所谓的夜店，我光要拍天，我修理门票赚你酒水钱呢，我的贪戏呀，对，哦、我就赚翻了。因为这个一般行情门票再便宜一点都五六百以上，对，没有错。然后你再进去，你如果喝酒，然后如果比较大方的都喝一些好一点的香槟这样子开的话，光酒钱有的都很恐怖，有的少数。媒体的报道说什么？这个这 ATT 他们这四家、啊、什么一个月营业额是3000万，3000万啊，一个月营业额3000万，那这店怎么开啊？不可能啊！一个月营业额惊死人啊，你知道吗？那因为他赚很多的钱，他可能一间店的营业额都不止3000万，不止3000万以上了。然后因为他生意非常好，所以过去这样的夜店是不太让黑帮介入的，啊，顶多我请你啊，请客啊。但是因为他的利益太大，所以黑帮干脆就让你来门口维持。为师了以后，你可以挡住其他黑帮的势力，我就请来了一个门神来挡其他的妖魔鬼怪就对了。那好，那问题来了，那警察呢？警察开什么店？包括特种行业跟夜店，一定要黑白两道的关系都要打好，要不然我每天来临检就好了。我每天临检了以后呢，灯打开，音乐暂停，每个人查身份证，夜店里面几百个人，一查3个小时，生意不要做了，对不对？所以跟当地的警方关系一定要非常的好。问题就来了。信义计划区里面这些夜店，请问你嘛，为什么会业者第一个时间不是打电话给这个110制服警察过来，有其他人来找他50-60个人嘛？哎，我是私底下通知，哎，你要记住哦，信义分局这次出事的薛征国，对不对哦？现在目前为止媒体报道是他自己本身在脸书上，人家夜中堂为师的中堂第一件事，第一件发生那个所谓的这个斗殴是人家呛瞎掉，是透过 Facebook 的讯息告诉他明天会有事，要帮忙一下。然后他就真的来处理，因为他刚好在附近帮他的小队长庆生嘛，那天休假嘛啊。那我问你嘛，你说警方有些退休警察说，我本来就会关心，所以我会到我辖区，因为他的刑责区，所以他会来。我请问你，你对其他的业者、其他的合法的商店，你会这样干吗？不会。但是我们打个岔，王瑞德，我们一般人报案哦，可能跑到警察局，警察都不鸟我。对啊。我谁啊？就是说，假设我突然哦，哎，假设我就是露营收工，有莫名其妙的黑衣人跟踪我。然后我就跑去报案，警察要你谁啊？你给我乖乖坐在旁边等，然后慢慢填资料，慢慢干嘛？啊，您这是什么交情啦？卡几通等会定下的，就算是你管区里面的一般的商店打电话给你都不一定来了，啊、何况是你休假还跑来？很多人报警打110、119的波浪，然后跑来了以后，你还会在两面对峙的情况下，和竹林帮中堂跟荷塘对峙的情况下，你踹了这个曾威豪一脚、哦，你踹这一脚表示什么？表示我是这边的好朋友，这边的人啊，你知道不？所以才会引起斗殴，人家只针对他打到他后来，终于一条命给送掉了。所以这背后其实应该当然要去查，不能说的没有错，要去查他跟分局的关系，还有一些长官的关系。对，就是说。真的只是一个刑警就可以搞定一堆店吗？对，没有错。但是背后其实刑警也是在打电话来处理。打电话来，除了敲包厢，我们知道夜店的包厢是很难敲的。对，除了敲包厢之外，买单是谁买单呢、啊？有没有接受业者的等于说招待？有没有要去查这些分局督察单位都要去查，查个水落石出，交代为什么警察会出现在那个地方？好，我们稍休息一下，广告过后再回到节目现场。欢迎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哦，在台湾社会竟然活生生的发生了，在信义计划区的知名的夜店下面的骑楼呢，50-60个宛如电影《古惑仔》般的年轻人哦，直接率众然后殴打刑警致死。那这两个呢是这一次包括这个竹联交出来的主谋，不过这两个真的只是主谋吗？还是背后其实另外有一个庞大的利益纠纷？那这两个台湾社会其实也大开眼界，一个叫曾威豪的，他是这个灯饰小开，然后现年才27-28岁，这个刘欣彤才21-22岁，两个人过的生活也好像电影情节般的生活。我们再看一下下面这则报道。警察跟你有什么深仇大恨吗？经过了一个晚上的侦讯，杀人的主嫌曾威豪，新同人是你叫的吗？是误会吗？还有他的女友刘新同都被移送到台北地检署，镜头下拍到两个人难掩疲惫的神情，但从中看不出一点懊悔。说穿了就是一个不折不扣的富二代，这首歌是在公司尾牙表演唱的，而这间公司的老板就是他自己的老爸。他们都没有来。你们自己是不是也对，我们知道，所以可能要曾
威豪的爸爸是做高级灯饰起家的，在许多国家都有工厂，可以算是在业界重量级的商业人士。而他们一家人就住在松永路上的豪宅，市价2亿，什么样昂贵的名车增加的车库里都看得到。没有，因为他大部分都是开车出去的，所以说没有很少会经过我们这边。他跟女友开跑车住豪宅，两个人脸书上全部都是出国玩的照片，生活十分奢侈。其实就连刘欣彤也都是他爸妈眼中的问题人物。真歹教，真歹讲，妈妈也我觉得也很累了，教这个教不动也。这男的交往也没多久了，我也看过他，好像看起来也不像，像不像怎么样不好的样子。两个人才刚交往不久，但22岁的小女友也对曾威豪死心塌地。这次一起冲动，一起犯错，一起毁掉了大好人生。记者综合报道。好，罗志同学，我们这一次看到这一对亡命鸳鸯哦，过着也是这个一般人没有办法理解的富家人生哎。哦，这个尤其这个刘欣彤哦，刚刚您刚讲是21岁，我没听错吧？21、22岁啊。青菜哦，计价个最近他脸书所有的行头所有东西全部拉出来哦，青菜姐包包背着贵板，随便开一台车200-300万，他去随便去个夜店戴一个首饰，就是算万几万几万的。我不晓得哈，21岁怎么有办法拿出这样的实力？我干嘛都行行。可是如果有一个有钱男朋友就有可能啊，很多年轻女孩子的一堆行头都男朋友或男人买单的。所以嘛，这一对情侣哈，加起来两个加起来年纪还没有我的年纪，结果我的裤头里面还没有他们一天带出去的行头来的多。真的，我觉得他们太可怕了。我不知道家长出什么问题。你看看刚才看脸书，他们两个晒恩爱，最近也出现了一个脸书，从李宗瑞事情来，叶少维事情，我还没看过哈。大家有气到去帮一个嫌犯成立脸书，结果现在叫刘欣彤，可恶，一天之内破3000按赞。哦，真的哦，就把他们两个家伙的一大堆网络的资源，通通都集中起来，集中起来让大家去骂。你看现在这些人有多生气？气是什么？气不是说气他们杀掉警察，除了这个把社会治安弄乱之外，他们的行径已经让这些人好生气。另外，你看他们每天出事的时间跟玩的时间到几点啊？2点，他们丢的4点。你过来，你嘛是早婴啦。你较早会使暗时12点以后回来的时间是几回？你有过吗？没有，真的，他们天天完成这样子，然后夜店那一种开销，讲真的，以他们两个这个，一个是靠爸一族，一个刘欣彤至少算是没有正职工作收入，他怎么能够夜夜笙歌、夜夜喝酒？那种夜店拖哦，少则一拖几万块，他万一过生日、过 party， 很有可能一拖就是几十万以上。你恭喜男兵又出来，你出去都不要出去。些吃的喝的什么的吗？怎么有办法？一个21岁的年纪，天天这样做，我更无法理解的是，你看2点4点回家。我有两个妹妹，我妹妹到现在30几岁了，还没有很少机会在12点以后回来。是什么样的家庭，什么样的爸爸妈妈，你容许你的女儿细掉凌晨4点回到家里？这段时间发生什么事情，你都不知道，你都不管。直到今天要出这样的事情了，你才惊觉，问刘欣彤就乖啊。乖吗？乖，你整个回去的。曾威豪爸妈也一样啊，放他一个人住那个台北信义的豪宅，然后呢，爸妈自己住在这个戏子的别墅，结果警察上门说你儿子杀人了，他也是说，哎，温好心就乖，还要看新闻台才知道说那一个杀人的可能其中一个是我儿子。对啊，你说，我觉得父母你把这个宠坏了，你现在要收的责任就是你自己。我觉得这一对鸳鸯，我们标题是下鸳鸯，但是呢，是一对苦命的鸳鸯。以前是好命，现在你开始要受苦了。你已经把你前面的东西全部挥霍光。我觉得你醒派提到最后，我看过太多的这个年纪的年轻人，包括我们的记者里面，我也曾经录取过一个，我只不过跟他讲说你可不可以一个礼拜。我们跑社会的嘛，你是到警察局后一个礼拜给我拿5张名片，应该很轻松了吧，超级哥？不好意思，你认真跑新闻出去一拖就不止5张名片了，对啊，他一个礼拜收5张名片。啊，你经过随便瑞光路、瑞湖路口，警察指挥交通，跟他拿1张名片啊？安诺，你乖乖的讲，他跟长官投诉，嫌追，说我太超了，不能这样子，他没有私人生活。他最后他是选择离职，离职，我说。因为他是硕士，我们给他1个月35000块，就足了吧。长官跟我讲说，根本都不稀罕你这笔钱。我说为什么？他说因为你给他35000，他爸给他40000。这个是金麦咖喱。我印证到这个曾威豪跟刘欣彤，我觉得你们今天真的是自食恶果。真的，那Johnny。
这个我看到媒体资料报道，他们一开始真的只是一般的夜店的纠纷，然后夜店里头的很多纠纷，有的时候真的是不爽了，没面子了，还是酒喝了，这个很多时候情绪跟脾气都来了。其实你知道夜店的消费这么高，所以要支持这个夜店，刚刚比如说瑞德哥讲说一个月要3000万还算少，那你看看这样这么多的消费金额是要靠什么？当然是靠这些年轻的富二代啦。那你知道富二代啊，如果教育的好啊，我们就叫他富二代。对，但是如果教育不好的话，就是富二代啊。那你知道吗？你如果说在夜店里面啊，这等于就像是一个展场一样。那夜店里面有多少的这些富二代在这里面，要让人家知道说，哎，他不可能在脸上刺说我是有钱人呢、欸。他一定是要献出他的实力嘛。那怎么献？你可能在 table 里面，你就需要一些很漂亮的妹。这些妹等于就像你展场里面的妹。那你的产品是什么？你要告诉人家说，哎，我家有多少钱？你不是拿说股票几号？哎，这是我家的。你是桌上有多少支香槟？那你知道吗？这种教育好的富二代，他们可能就比较低调，因为爸爸教育的好。他虽然喝酒喝的很多，但是他也不会在这里很嚣张，但是另外这种富二代很恶劣的，他就会觉得说，哎，我看你这边酒多妹多，我不高兴。尤其你知道这种妹啊，他们通常都会那个互相交流，你知道吗？那这一桌妹跑到另外一桌，告诉说，哎，我这个朋友说啦，你家的盖的房子都是在北港，他家盖的房子都在南港啊，这听了就不舒服了。那于是说呢，这个在家里盖北港的这个建设公司的这小开啊，不高兴就过去。带了他熟悉的这些弟弟、这些的好朋友啦，过去那边当场就 K 了这个富二代。可是因为富二代家里教育比较好，那他就是回到家也不敢跟家里讲，那也是在家里上班。那他爸就觉得奇怪，哎，你上班怎么一直戴着墨镜不拿下来？就叫他把墨镜拿下，一看哇，脸上一个 Olen。他说你怎么了？他说没有，前几天跟朋友去那个夜店消费，可是被另外一家公司的人打眼睛，他爸爸就不舒服了。他爸爸说，哎，我家的扛棒这样子在夜店里被你消费了，于是就很生气，因为他爸爸做建设公司做得更大，甚至是到上市柜了。那他爸爸就是找他熟悉的这种，所以已经算是帮主级的了，开始就问说这家店是谁在围的，把他们找出来，叫出来以后通通罚站。那你知道吗？在夜店里面，你如果遇到这种富二代，你不要以为人家家里没有什么背景，那其实人家的爸爸今天遇到这种事情，把你叫出来以后，这个还算小，只是叫你罚站而已。那如果大一点，可能就是直接让你在家夜店消失，不让你再出现。哎，这个保罗你也开过夜店哦，夜店很多纠纷真的是这样莫名其妙来的。对，尤其现在很多富二代哦，觉得说自己刚从这个国外回来以后呢，遇到一堆那个人来说，大家哎什么歌什么歌什么歌的时候，就头昏眼花，觉得自己是老大，其实没想到其实是潘大做老大了，因为人家贪图的只是你的金钱，尤其是很多的一些我们讲的一些兄弟江湖，很多戒端戒事，他就希望你创造一些事端，让他有钱赚。然后我们之前就遇过一个状况，就是那个富二代呢自己也经营一些事业，然后呢跟一个 pub 呢，就是因为货款拿不到，欠那个夜店欠了他货款50万左右。他就说，哎，平常我们在你们这边吃吃喝，你让你那个熟就算，你居然还欠我货款，不给我货款，那我也不是被人家欺负假的。每天我们在喝的小弟一堆，哎，有事你别搞出力这个，哎，要求大赛，多你那没赛，来我给你出力。就一出力以后呢，他的那个货款大概是50万左右，结果呢，一个月以后他回来说，哎，塞，我给你出力鬼，但是不会懂，真的是一点钱都没有。这样啦，他我给你讨回来2万块，哇，2万块，然后呢，反正就恶性潜逃嘛，没办法。但是多还拍谁？我这边有个请款单要给你，什么请款单？那个时候他还给我看过一张长串请款单，就是小弟几个乘以100，小弟一个乘以100，然后乘以时数，然后呢，然后再加那个所谓的杂店的钱，然后呢那个汽车的钱，然后吃饭的钱、喝水，他们让加起来。讨了2万，跟他要了100万，然后整个货款才50块。等一下，报账单要100万哦。对，然后呢，要讨50万单，报账单100万，最后讨回2万，然后后来觉得摸一摸说，哎。那短你也没塞啊，有没有搞错啊？对啊，那兄弟弄错了，你让你没塞，不付钱也不认账也不行啊，对不对？然后后来也是搞了大概一两个月，最后没办法打个80%啊。另外你喜欢兄弟背着的后80万了事，所以你说这种很多的这种富二代以为这种是大家是兄弟在谈义气，你最好还是在看钱跟利益的。那听说是纽约易主之后，哎，那个大老板哦入主了那栋楼之后，其实是大老板带头开夜店。对，是因为我们刚才说之前有这边有两栋比较大的所谓的夜店跟。
餐饮的，比如就这次出包的 SPA 和那一家夜店，本来在101楼下嘛。是，然后后来，但是因为这个金泉易主以后呢，本来的这些老板呢，可能想要说做一些改型，他不能再走这种所谓的精品的生意，所以一开始他开了很多的餐厅，很多的夜店，然后没想到那夜店呢一战成名，因为在500平大的那个空间里面，然后生意会非常非常的兴隆跟旺盛。他一开始开那家店生意有多好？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刚进去刚开幕的时候，在8楼的时候，其实基本上进去都非常的难进去，挤不进去，而且外面排队，光那个等那个电梯，每天都车水马龙。你礼拜三、礼拜五的晚上去看，半夜的外面遇到人挤不进去。上那个电梯通常都要等半个小时以上，光上那个电梯，因为那个在楼上，所以等一下光等电梯等半个小时，然后到门口搞不好还要等门呢。对，所以你就知道这种盛况空间，所以。相对来讲，由那一间店就带动了整个的气场，然后所以呢，变成说哦，周遭的生意都变好以后呢，慢慢其他的一些夜店也慢慢进入它。就相对来讲，所以那栋楼就连开4间、没错，就是他开出来第一间生意太好了，其他就再开。没错，然后就成为成聚一个群聚效应。那相对来讲，我们在相对来比的话，就是隔壁的那个Neo19的另外一间，相对来讲很多的客人就被他们这边拉走，吸收过去。哦，隔壁栋的通通都被人那一栋拉走，所以现在那一栋算是台北最夯的夜店。没错。夜店楼，那年轻人真正在跑趴的时候，搞不好 A 朋友在这一间 ，A 朋友在8楼 ，B 朋友在7楼，楼下跑来跑去。楼下，然后 weekend 的时候，可能谁生日啊，谁庆功啊，谁送行啊，然后谁开什么 party 啊，然后就像在 KTV 跑包厢一样，一条龙让一下，楼上楼下串一串就好了。好，所以那一栋楼到现在为止，真的是靠夜店赚了不少钱。没错，其实说靠餐饮跟夜店这块呢，其实就让这栋楼再重新的再站起来了。好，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广告过后再回到节目。现场，欢迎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哎，台北夜生活真的是这么的热闹，这么的夸张，这么的像电影情节吗？这个过去一两年前李宗瑞在夜店吃喝玩乐的新闻哦，很多观众朋友大开眼界。后来呢，杨生的小开独生子哦，竟然在同一间夜店哦被殴打到重伤，而且有一阵子是接近瘫痪的状况哦。这个东西也让人家觉得非常不可思议。那这一回更不可思议的是，活活打死一个警察，这个警察竟然还是刑警哎。然后呢，打人的撂人的哦，这个到底是什么帮呢？现在众说纷纭，据说其实成员呢来自四面八方。那这批年轻人呢，利用 LINE 的，利用网络脸书呢，组成了一个网络的群组，叫做中山联盟。我们看一下下面这则报道。画面中，曾威豪和刘欣彤两人遭夜店安管逐出后，就来到中山区这家金潮酒店狂欢，并计划如何闹人讨回面子。但因为酒店当天客满，没有空包厢，酒醉的曾威豪又不断的在大厅大声咆哮，酒店干部和小姐赶紧上前敬礼抵烟。没多久，涉嫌纠众出头的黑道分子萧瑞红也前来与两人会合。为了帮曾威豪出气，萧瑞红透过手机通讯软体找来昵称中山联盟的帮派分子。根据了解，这个组织成员超过300人，通讯软体俨然成为聚众神器。不是只有一个中联帮的和堂，他还有包括其他帮派，像包括什么天道盟啊这些分子在这里面。他们可能就是一群在酒店这边的工作的这些朋友啊，包括什么可能当他的小弟啊，或者当少爷，彼此之间作为联系的一个平台。中山联盟的脸书上，成员大多数都是在中山区走跳的各帮派小弟，po上来的不是打群架的影片，就是喊江湖口号。发生冲突的这个 Spark 的维士的话，外传是那个竹联帮中堂的，如果这都属实的话，那竹联帮的可能就出现了一个自家人打自家人这样的一个戏码上演。不但找来助阵的50名兄弟里有天道盟人士，身为竹联和堂的小弟，居然跑去砸中堂维士的场子，萧瑞红踩到自己人的地盘，犯了江湖大忌。追杀倒不至于，但是我想相当给予一些训诫，应该会出现的。除了萧瑞红之外，警方调查还发现，另外有一名竹联帮分子万少成，一个人就找来20多人助威，而这些黑衣人个个凶狠，敢冲敢打，因此警方已经将万少成列为核心分子，正全力追缉当中。
记者综合报道。好，曹欣，我们刚刚这个影片看到的画面哦，这个年轻人闹一大堆人哦。那有一种说法是说，哎，这一次哦，本来这间夜店的主要的干部是中堂的，但是呢，哎，这个曾威豪呢，跟他其中一部分的兄弟呢是合堂的，然后料人的时候呢，不管什么堂，反正料得到，通通一起来。所以另外呢，在料人的群组叫做中山联盟，哎，这好杂的呢，相当复杂哦，有中堂、合堂、平堂，什么堂一大堆的，甚至有人讲还有泡泡堂，那么还有天道什么的，什么帮都有，各帮各派的各堂各口都有，那么叫做什么中山联盟堂。那这个中山联盟堂其实是相当复杂，弄起什么都是些类似我们少年的古惑仔，反正大计划呢一路冲过来哈。为什么啊？那个怕了上怕勇，谁就表现他的一个大哥这小弟这种狠的角色，马上在江湖上就会串起。那这个中山联盟堂，事实上我们讲就是荷塘里面另外一个，就是我们讲还有一个万少奎。其实这个目标现在目标被警方锁定哦，那是一个就像这样，在整个五十多个人里面，大概有20几个人都是由他直接召唤过来。那包括其他透过 LINE 的这样的一个召唤过来，有其他的堂口的，有2、3、4个，大概呼朋引伴就一起过来。那整个的主轴是中山联盟堂。那么这个堂事实上其实不在这里，不是在新化区而已，在中山区赫赫有名。他搞不好哦，系出中山，不然怎么会叫中山联盟？丢你来啊，对不对？本来就是应该叫信义联盟啊，对不对？信义区呢，事实上一起。在这个区域，大部分都属于中堂在维持的。那我们中山区那边啊，那就属于那个荷塘啊、平塘，他们仁堂啊，那个那里的复杂性是相当之高，所以他们有各帮各派的少年啊，不是大哥是大哥，小弟呢自相互相的串联，所以因此大力发生事情的综合到一起，所以他们叫做中山联盟，这样原因在这里。那中山联盟这是引祸上身哈，没想到政治真相出台起。那这当中我们最引起警方注意的就是这个万少奎，这万少成，万少奎哈，这个人呢，老实说也是来头不小哈。因老辈啊，在以前过去呢是在松之辈的帮派里面呢，算是蛮有名的哈。那么这个，所以他某种程度算是第二代。第二代，那我们讲所谓的二代目里面，其实现在最近他的爸爸，可是他的爸爸跟他是不同组织哦。他爸爸组织是松联，可是他的二代目比较隶属荷塘，他们并没有继承松联。不是，因为怎么样？因为爸爸后来要洗手，他赚了钱之后，他想说：“哎呀，那干哦喽，纵使不归路啊。”那么就希望自己的小孩子也不要踏上这条不归路。那么问题在这里。好像有那样的一个关系哦，生活习惯呢，你少年时结婚帮派，可能囡仔有感受到，所以呢，这个我们讲这个万少成的时候，我就想要出去玩，把麦克出去剃头，就管得很严。完了，这个一管越严怎么样？两个人就撕破脸，甚至于闹上警局，父子撕脸了。后来两个人了，我离家出走，到目前为止，要找他还不好找哈。连他爸爸万年，这个我们这个老吉爷拢把理由不吹嘛，就拍水。哎，那瑞德现在警察还在追他？对，没有错。那万少成最主要的原因，他是谁呢？他事实上就是姓萧的这个的手下。所以姓萧的这个叫我自己的这个得力的干部手下绕狼，他就很认真的。赶快绕你这不也来嘛？所以这个就可以解释为什么他打得最凶狠。那现在为什么急着这个追他的原因，是因为第一波针对这个薛征国下去打的，而且针对他的头部拿东西架弄，就是他率领的这个荷塘20几个哦。所以呢，他现在所以才会一开始要求荷塘交人，没错，没错，荷塘可能是这一团当中的大多数。对，那因为荷塘几个老堂主我认识，荷塘就是屌干部那里哈。下面，因为事实上呢。他们只是荷塘比较下游的，你懂我意思吗？荷塘真正资深的这几个老堂主呢，这些老干部呢，事实上现在都在经营中山区的这些酒店，这些酒店的维持经营，还有大安区，比如说顶好商圈附近，这些酒店都是由他们经营的。所以呢，林家高进来有无哈？无带无几个，我就只有个怕死警察。然后，所以他那我问你们，警察那荷塘是会担心说阿拜行李都卖走？因为不是好拜金马都卖走啊，你知道吗？因为李文章当过现在的台北市刑警大队长李文章啊，他当过大安分局的刑事组长，很清楚。然后他这次
才上任第七天都要几礼拜，你都搞不完呢？你阿 C 兵让我没面子，所以他下令荷塘不交人，我就把你荷塘的塘全部都扫掉，全都抄了。我金刚丹，我总部给你抄，给你临检，你都变亏啊嘛，对吧？所以荷塘给我交人，就是抓万少成，对不对？相关人等全部抓起来，啊，再来的话呢，干什么呢？我就临检，就带一大堆记者去临检酒店啊、夜店的等等。再来第三部曲，我跟你保证，这几天就会发生了。扫黑，全国扫黑，而且倒霉的竹联帮就被扫到了。我跟你讲，你的意思是说，这是竹联帮这笔账哈，绝对不是交人的。没错没错，就是说将来哈还要付出多少代价？几个大的哈，几个大的，依照以前的惯例啊，可能这几天就出国了，你知道吗？没事，不要淌这个浑水。那有关于其实他的爸爸万年呢，这些年其实跟松联帮对不对啊？比较因为赚钱了嘛，做正当生意。这几年来其实松联帮做的还不错，只是没有像竹联帮、四海帮那么有名，像天道盟那么有名。他们在东区这里其实就低调的做事情就对了啊。那因为万年知道自己走这条路，这条路人家说黑道是不归路嘛，所以他不希望自己的儿子走，可是儿子万少成的个性很冲，还为了这个甚至不惜跟自己的爸爸的人翻脸。他的手机里面列一个拒绝网拒绝接听的，就是他爸爸的电话。哇塞！你看到这父子的关系到这种程度哦。好，我们广告之后回到现场。欢迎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时候，台湾社会这一次呢，在这个 ATT 火放前面发生的，尤其监视器画面第一时间曝光的时候，发现哇塞，真的是五六十个年轻人哦，群殴一个刑警致死，这个电影情节哦，真的只有古惑仔才演过。然后呢，没想到呢，男女主角哦，各自都有不同的人生故事。这个曾威豪哦，典型就是富二代的小开光超跑哦，至少四五辆。那有的比较贵一点的超跑哦，就几乎一台车子就等同一辆一个房子的价钱。然后呢，22岁的刘欣彤，这个行头也都是名表跟名牌呀、啊。台湾社会不禁要问，怎么这些富二代到底都在想什么？我们再看一下下面这则报道。成了收押被告萧瑞红没再怕，恶狠狠地往外头瞪，强大反差是走在后头的曾威豪低头再遮脸，至于走在最后面的女友刘欣彤情绪刚稳定，但双眼依旧红肿，陆续走上囚车，这也是三人能够见到面的最后一刻。车子一开，目的地大不同。刘欣彤抵达女所，编号0221。至于曾威豪、萧瑞红成了1042、1041。他们睡吃都还好吗？还好。跟同学互动聊天。那他今天早上吃什么？今天早上吃青粥。他有吃光光吗？有吃啊，有吃啊。没有吃光就对了。对，吃惯了山珍海味，一夕间成了粗茶淡饭，千金小开很难适应，也难怪家人急着送钱送菜肴。肖姓被告跟曾姓被告的亲人啊，也都有来提钱跟送菜肴、食物跟衣物。外传曾威豪的家属送了10万元的现金，但北所驳斥传闻，强调所内的规定，寄送金钱一次最多只能1万元。萧瑞红、曾威豪的家属都只寄了一次，但两人的保管金竟然超过10000。所方人员说，可能是入所时被告身上就携带的现金。毕竟出身富裕，国中后就前往澳洲留学的曾威豪，过惯了泡夜店、飙超跑的糜烂生活，回台后没有好转，天天跑夜店和黑帮分子称兄道弟，也让他玩出了事。打死了警察，成了杀人罪的收押被告。记者报道。好，有志，这两个本来是这个开名车啦，然后呢吃喝玩乐，然后呢用名表住豪宅，现在改住北所了。然后呢，这个刑警，其实台湾社会也会问，这个刑警为什么要在自己并没有执勤休假的时候到这个夜店里头？然后是不是这背后也有一点点比较粗心，或者是比较仗势说我是刑警都无所谓。结果咧竟然葬送一条人命。因为你说的是扣谁，然后可能是觉得说我感觉我的警察他不管多乱，我过去甚至有人说一进去就先踹了人家一脚，才会引发后面这么大的风波。其实好了，老刑警他下班之后还有一个东西叫巡逻班，很多的刑在跑过社会就知道，一般警察刑警大概9点下班，那通常有的人呢，他们还要值班巡逻班，九点到12点，他们要带着枪到他的刑警局去夹夹巡餐罪，这种叫巡逻班。那是不是薛国珍薛珍果因为他休假，因为他高价票捆了嘛，一做巡逻班，可以行街库去夹，不是，是这样，不是他休假，好，他确定休假，那他的心态呢就更要赞扬了。你敢给休捆，可以再到这边来列巡餐罪，我觉得，在这个部分呢，他可能是比较有责任感。那以前呢，我们碰过很多，
警察啦、黑道啦，那每天混在一起那是很正常的啦。尤其有高下班会一起混酒店吗？太常见了。以前我们到随便到一个酒店哦，里面包厢四五个包厢，我们可以在其中一个，那个会跟讲，也是你来了。霍哥在隔壁哎、某个分局侦查队啊，我们就去串门子，一串就七八个，全部的警察都在包厢里面了。九点到十二点这种东西哦，你无聊，你去行街哭顺顺的，那顺顺的顺都顺到九点去。但是哈、因为说实在的，每天都泡在酒店里面哈，很多的警察难免跟里面的酒店小姐都会有一点点感情，或者是你感动锁定一个一两个，你尬也啊那个哦那个事情哦，就是有那时候跟一个小队长去那个酒店哦，啊给他拎，他说啊。今麦高点，刚十二点无代志，咱饮三点钟好啊。我来看我老乡好一下吼、结果本来要甲迄个小姐叫出来，结果呢叫袂着。哦，把人先框走了。把人先叫啊，先叫啊。T-Mobile。T-Mobile 啊，迄、个结果叫迄、个阁是一个兄弟。好啊，今麦即个刑事仔嘛。啊，为什么我七仔啊？你都叫用坐台，今麦是安怎？啊，无大哥啊，你也是。甲访台之类嘛，吼，就一边点台嘛，访台一下，访台的，因为今天休假探的，先被框了。好，因为反正你要照顾女朋友嘛，那边有坐，这边也顺便坐一个台这样子。为什么我的女朋友我要让她访台？买了，你干嘛呀？好了，你就让她访嘛。然后这边够探冷清，一边够探冷清，安尼。结果呢，她坐下来了，都不会帮你照。不让她转。哦。那我怎么？那我扣你个好一照，反正就坐下来。那两边来冤家啊，一边都开始袂爽啊。为什么我的小姐你赶快去访台？访台就是访问一下嘛，访友嘛。为什么访一个无回来？你唔知道我是谁？我这边中山区的，我算我迄落啊。你我小姐你拍摄好老大，你是中山区这边的，啊，伊边嘛是中山区的，啊，故意是白刀，伊是警察，啊，看你袂安怎？啊，讲你伊即摆是到底是安怎？不爱和我照啊？无安尼，我甲框。我小出没在不？小出就是讲哦，小出场啦，小框，小框就是讲，即休假你做上班甲即摆吼，你就伫我包厢内底，我无要甲你换来换去，你就伫我包厢内底，你唔爱甲我走啊，安尼，啊，迄个干部来甲迄个警察讲，安尼对，人已经讲叫休假出来，还佫出小出是13500嘛，13500，人都别拉吧，啊，歹势，恁七大九只。你即马是你讲啥？啊，阮起来会使用万三万五安尼换的哦，叫伊去就去哦。啊，无啦，你卖安尼啦，无，因为我歹做人，人迄边嘛是迄边，你直接乌的这边白，你乌的，啊，他马上你就说溜嘴，啊好，你再给我试看卖。你一小框，我转场，我全场框，两边就尬起来了，比财力嘛，就好像那个在拍卖五千五啊，那一点到最后休假的老家，呵，两边。那个黑的拿不到这个小姐，一定踢我踢莫卖啦。结果呢，好死不死，两个大概零三点钟，巡逻班结束了嘛，12点出去啊。然后那个他小姐都放生了，佮行到门口，他自己拍开，吼，那有代志，才拄啊好的代志。狭路相逢，两个煞看到。我来讲那个吼，那个黑兄弟吼，卖讲个无代志，因为口头禅都是凊彩的讲，哥安就得出来啊。尾啊吼，尾啊喏，尾啊收煞。这个钱由干部来付。好好好，干部两边才能摆平。那保罗，夜店也很多男生争风吃醋。对，我们刚刚讲到说，有除了黑的百万，还有一道就是富二代了。富二代就在夜店的时候就最喜欢追这种女明星。我们之前看过一个女明星，就是因为长得也还不错，所以呢，生日趴的时候一定是基本上所有的小开都会到场。但是呢，其中就有两个特别追她，追得非常非常的明显。但一个只是啊口头讲买个蛋糕，感觉不是什么诚意。另外一个马上不啰嗦，当场的时候，宝贝，一个名牌表就送上来，哇！而且加上那个夜店里面那么暗，那个表特别的闪亮，哇！你就看到那个明星的脸就砰就亮了起来，就觉得说，哇，这个你真有心，当场就送了那一位富少一个吻。然后隔壁那个夸的就没送完，喝了两杯酒下来说，你也知道我在追他，你居然还送他那个表，两个就不爽起来，当场就说。这个表我把跨把摩擦就直接这样扎下去啊！砸人家的表，砸人家的生日礼物。第一个就是很名贵的表，第二个这是人家富少给这个名小明星的一个心意生日礼物。对，然后第三个你居然在我的阿纳达面前，你让我没面子。那个被扎的表的那个人，哇上不爽的跑到旁边去，马上就按，就跟你讲的一样，群主又开始群发群主 group 了。来了以后呢，果然一下子就来了十几个。但那十几个，我说真的，这个安管其实他们的眼光还蛮锐利，应该就看到说这十几个应该是要进来闹事。就把他们挡在外面啊，挡在外面没关系，因为总有一天你喝到，总你要走出门嘛，总有一天天会亮，总有一天要走出门，然后他们也喝得很开心。一出门以后还不到那个，然后那个安管员说：“拜托给个面子，到隔壁去，远一点。”他只要走超过了那个人行道，就看到忽然一个转角，啪，你就被这样 K 了。K 了以后呢，K 了，妈 K 了，他满头包，然后啪，
人一哄而散，然后搞了半天，然后送了一个表以后呢，反而还被人家打，啊，被人家打以后呢，他起来以后还不知道，哎，是谁打？因为他自己也喝醉，所以整个倒在路边。是早上九点的时候被管去踢下，哎，起来哦，起来哦，他才想说，哎，我怎么在这里？哎，我头怎么在流血？啊，我怎么居然被打？什么事情都不知道。所以夜店问题真的非常多。哎，真的，那兄弟，夜店也不是只有男生富少会争风吃醋，有些女生也会。那你知道吗？现在如果你要从小弟啊，比如说一样都是十八岁去玩的同班同学好了啦，你小弟要变大哥，在夜店里面玩，十八岁要变大哥，二十八岁还算很年轻呢。可是你如果说小妹从十八岁开始玩，她要跟她同学说，我现在是大嫂了。小妹变大嫂，可能一夜之间。对，你知道为什么？可能这个妹啊，对，这个一夜之间嘛，就一天就够了。你知道这妹可能她昨天是跟弟弟在一起，可是呢，康瑞德跟讲说，一个晚上过去就不一样。对，空间而已嘛。可能有一个大哥看到，哎，这个妹蛮漂亮，就说，哎，你干嘛跟这个弟弟在一起？最近蛮流行的。这么没有出息啊！要也是跟我在一起，对不对？很流行。然后说，大哥会这样呛话。会，经常发生。最近常常发生。大哥，也不能讲抢啦，这叫 upgrade 啊。升级嘛，良禽择木而栖啊，嘛就升级 upgrade 嘛，你不能说你，可是大哥，你不能说你昨天穿那个。穿、哦、好了，对你还是可以穿好一点，对不对？穿 Chanel， 对啊，一样道理嘛。而且最重要是，你知道这一个真实的故事啊，夜店里面有一个老妹啊，那我们就简单啊，好听一点就是一个熟女，比较常常去的。她在夜店里面很熟，好，她很熟，所以说她认为说她在这里面可以罩得住。老鸟这样子，对，那她也很喜欢这嫩模啊，喜欢那种男的小帅哥。就刚好这个男生小帅哥在吧台喝酒的时候，旁边有另外一个他可能是同公司的，就跟他们两个在那边聊天喝，结果这个老妹呢去想说，哎，这个男生之前都是拿我的钱，哦，我也可能算是有包过他还是干嘛，他就很生气，哎，你不是都是用我的钱吗？你怎么这边跟别的女生在一起？很生气。结果那男生说，没有啦，是这个女的来勾搭我的啦。那女的很生气，你搞清楚是我的地盘哦，一巴掌就往那个嫩模脸上甩下去。那嫩模被甩就觉得很伤心，回去以后就开始在自己脸上 po 啊，今天去哪家夜店啊，很衰怎么样？然后就有一个大哥就关心他，就用私讯问他说，哎，你在哪里被打？干嘛干嘛怎样？他就告诉他原因。那他说，哦，那我可以帮你出头啦，不过说你又不是我的谁啊，我帮你出头也没有立场嘛。那这个讯息已经很清楚，那我说，那如果英雄今天愿意相救的话，我当以现身呐、啊。那就隔天呢，这个大哥果然也大哥就说，哎，我大哥一定是对对对，大哥是一定讲信用的，他到了现场，大嫂了，对，就直接跟这个店的安管说，哎，把那天昨天在这里闹事那个女的叫出来。那安管想说，哎，这我干妹怎么能叫？说不交是不是？不交你店就不要开了。于是他就把这个老妹一叫来，老妹一来想说，哎，这个嫩模不过就是一般的 model 而已，怎么现在会有个大哥在旁边？小模小咖算什么？对，就一去，那大哥就他说，你是用哪一只手打他的？伸出来。好，我告诉你，现在只有两个，一个就是这只手把你废掉，不然就是你自己拿自己的手甩自己巴掌，甩到我开心为止。那这时候这女的就也很硬啊，想说，哎，我在店那么久，就跟那个安管讲，就是他的干哥哥，就说。怎么办？人家要欺负我，就他干哥也说，哎，你就脸甩一甩啦，你就甩轻一点。好，说回到节目现场，欢迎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大家好，我是林官，今天是中华民国103年9月17号，这个天龙国的选战只剩下倒数73天。我手上最新出刊的一周刊呢，追踪报道的，哎，柯P柯阵营是不是真的哦？要拉陈建志，然后呢，也要再拉这个宋楚瑜呀、啊？那这里头在野大联盟真的可以赢得年底的选战吗？我们看到哦，双五。其实这两天的民调有一个明显的拉锯，就是说在支持度的部分柯文哲领先，但是看好度的部分连胜文领先。那其中一个重要的关键是 NG149讲了两个礼拜，到现在为止讲不清楚。结果呢，网络上也流出了一篇我手上这个长长乐乐等的文章。这篇文章是要干嘛呢？这篇文章是柯文哲据说要公布完整的十多年来的财产，欸，包含扣缴凭单跟一大堆众多单据。然后呢，哎，柯震宁听说要呛下连胜文，是说请连胜文比照办理，公布连胜文个人十多年的所有的缴税的资料跟旗下的财产细目。哎，台湾社会哦，你会发现天龙国在选举哦，不是只有监察院的廉政专刊要公布财产，柯文哲是十多年的报税单都要公布。那这回头再来讲，如果柯文哲公布之后，哎，连阵营怎么接？这个天龙国的两大喝呀，
郎真的会因为财产跟钱的争议而影响到最后的选战吗？我们待会儿要好好聊聊。好，今天现场邀请到五位特别来宾，第一个好朋友是林国正委员，好，大家好。好，再来是郭正亮同学，大家好。好，张时刚同学，大家好。郑春吉同学，大家好。好，再来是光琴，大家好。好，我刚刚讲哦，现在大家要赌都赌大的。这个监察院公告的资料只有资产，资产就是说，哎呀，这个双文呢，现在存款多少钱，基金多少钱，保险多少钱，名下的房子在哪里？现在柯文哲说 ，no， 他要连十多年来所有的扣缴凭单都公布。我们看一下下面这则报道。人气插画家温蒂尼打扮成人形玩偶，一步一步跟着台北市长参选人柯文哲现身，两人跨界合作，柯文哲还要趁机拉回被国民党立委罗淑蕾猛攻账户毁掉的形象。本阵营没有那么阴险的，你知道吗？不是什么丢出去的，因为那种稿子写好以后，我就很烂，烂就说，哎呀，这个大家有没有什么意见？结果他们以为就是说，其实是大家太气愤了，以为我就要发表，就赶快丢出去。其实我那个是初稿了。一份还没定案的声明稿提前曝光，柯文哲强调不回应账户问题是不希望打乌贼战，同时向对手连胜文宣战，希望他一起大方公开选举竞选经费细目以及财产资料。明天一次把它解决了，同问同答。明天我们会把我们这些资料全部公开，因为哦，我那扣缴凭单哦，要从民国84年找到现在的，有的奇怪，换来覆去都找不到。我想等到确定是柯先生他们内部的这个文件之后，我们再来回应吧。要不然这个他们随便找一个人在网络上留一些发言，我们就要回应。我想我们也不知道到底在问什么。柯文哲决定反攻，主打公布财产，要把炮火转向连家的庞大家产。看来接下来的选战还是会绕着连结两个字开战。记者纵的。好，光晴，我们看到选战打到这个时间点，双文因为选情非常的紧绷，结果呢，柯P阵营听说要拉拢陈建志，然后希望也可以拉拢宋楚瑜的阵营，而且同一时间了，还有一个大绝招，据说柯文哲现在在网络上流传一个声明稿，然后这个声明稿从头到尾就是要公告公布自己十多年来的扣缴凭单，然后呢算一个总账出来，算说为什么他跟监察院报的这一个财产是现在的数字，然后要对赌呛虾的事。请问连胜文个人哦，过去十多年来有没有相关的账目跟账单？对，其实柯文哲他要公布两大个部分，其实是三大个部分，包括他的配偶，从民国84年到102年，他们所有的扣缴凭单，那所有的扣缴凭单其实我们都报过税，那包括他的收入，包括报过哪些税，包括房子的，然后等等，我想这个部分是创下真的是他自己所谓的有史以来最严格的检验了，对。那因为过去我们讲的阳光法案里面的财产申报书，那个都是一个空白的一个检验，那个你真的要相信他，你就是笨蛋，那这是第一个部分。第二个部分，我们也关心哦，不是只有你个人的，个人可以厘清说啊有没有这样汇流到你的这个私账里面去，这是第一个部分。第二部分，那从台大叫 MG149 账户，这两个402到149在你们外科加护病房这个账户是属于刘汝毅所保管的。那过去几度跟这个罗淑蕾委员同台，他都一直怀疑说刘汝毅是不是就是你柯文哲的白手套。那简单来讲，我用白话文，就连整个 MG149 的账册，他因为这个账户是刘汝毅开的，包括整个这个账号存折的明细，还有所有的私账的项目，就是罗淑蕾一直讲说三大这个账目别里面的私账全部都公布。但是他跟罗淑蕾碰到同样一个问题，因为有个资法，那他的这个公布的底线就是说把这个陈林官林官可能涂掉，只保留一个姓。不过这个部分也是让人家非常讶异的一个非常前进的一个做法，因为如果你这样一起底的话，你们每一笔就算来自厂商，就算是有红包，你整个汇流到你 MG149， 那你怎么用法，你做了什么用途，连10块钱可能都要公布哦。对，那下游是流到谁那边，那这个他整个上下游上中下游全部都公布的话，那会把选战拉回一个主轴。对，现在台北市长候选人不是你罗淑蕾，台北市长候选人是敌对阵营的连胜文。对，那所以我这样做了呢，我把球丢回去。对，
那你连胜文阵营如果用这样严格标准来检验我，我已经拉高到说我已经这样严格检验我自己，那你连阵营如何来因应？也就是说罗淑蕾如果埋下一个地雷，对，柯文哲回敬了十个炸弹，为什么这样讲？你连胜文的车子登记在哪里？对，你连胜文挂名了多少个家族投资公司的董事？不是说你现在把它去掉就没有了，你从以前到现在，因为人家公布十八年，你也公布十八年嘛，对不对？你从毕业到你这个因为选举把它董事转给别人做，你这个投资公司有多少？好，对。再者，包括你曾经连家的基金会，还有连家的基金，连振东基金会，还不止他们家很多个几个基金会，还有包括你是不是你的财务状况啊？你的缴税记录啊？对。以及你在香港的 Even Star， 你挂一个资深的顾问。可是 Even Star， 你自己讲，你集资$7,000,000，到2005年到2010年五年就获利1.3亿美金，何以你在你的财产申报书里面只报了59万台币？这是我一直有一个狐疑的地方。我不是说等于什么，问题是说 Even Star 这个私募基金获利了，那你为什么你从头到尾就挂的是还是59万获利，闻风未动呢？好，那我们算到2010年为止，所以零零总总，那我觉得最大一个炸弹是什么？是你以为你连胜文的账，或者说你的这个财务状况是跟连家绑在一起的？投资公司啊，连你们在美国买30岁不到20岁不到你就有一个房子啦，到底是怎么来？所以呢，连家会不会因为连胜文选举，就跟柯文哲台大因为柯文哲选举？也被扯进来了，对，是不是要重回说，那你们连家的财产如果真的要公布，也并不公布，我是假设性，对等性，应然性，但实际上我猜连家绝对不会回应，而我们现在也没看到柯文哲，你只是怎么不小心流出来了，对，只是一个文件流出来啊，检阅又证实说，检阅院然后发言人又证实说有这个东西，对，那我最后讲，请柯文哲柯医师以后最好不要再讲你们台大的这个互助金是理想性的制度，理想吗？一个公营的在教育部下面一个台大，跟你自己也是公职人员，你们可以接受所谓的厂商的经费吗？这第一个，可以拿去中秋节烤肉吗？这第一个。第二个，请你们不要再拿宇昌案来做类比了，因为宇昌案纵使不是司法弊案，也是选前的一个敌对阵营打出来的一个战略，但是你弃就宇昌案，不要骗大家不懂，钱行政院副院长蔡英文，他可以在离开这个副院长职务5天后，就转到生技公司宇昌生技公司，而5天前，他把开发基金好投资这个宇昌公司，这个是有所谓的利益冲突的问题。如果你一再拿宇昌案，我觉得是也是不当类比。好，郭正浩同学。这一次呢，我先秀给观众朋友看这两张图表。这两张图表其实我这几天秀过，这两张图表是为了台北市长的选举呢，双文公布给监察院廉政专刊的资料。那我们把它制表，其实呢，这是公开资料。观众朋友，你如果上监察院的网站，你其实可以 download 这个文件资料。好，然后第一阶段公布的时候，柯文哲包含土地跟建物的总资产呢，媒体概估估算有1亿1左右，其中有6-7千万以上是房子的部分。好，然后呢，这张图表也是连胜文公布给监察院的资料，而且一共有2笔，一笔是他当时在台北市的捷运的悠游卡旗下的时候，他必须公告，所以前一笔资料是2009年，这一笔是这一次为了要选台北市长他公告的。好，这仍然是一个官方公告的资料，所以公告资料里头有存款、有股票、有基金，然后有 Even Star 的估价。刚刚光芹讲的就是 Even Star 的估价，他估59万台币。那59万台币合不合理、合不合市价，其实这都可以讨论。可是呢，柯文哲阵营现在要丢出来的不是这个，柯文哲阵营丢出来是说，我十多年来扣缴凭单打算清干净了，清给你看了，那我所有的进出都清给你看，那。连家的部分比较复杂，第一个，连胜文敢清十多年的扣缴凭单吗？第二个，连胜文清出来的，这可能估价都还会有争议哦。比方说，Even Star的股权到底值多少钱？是59万台币还是59万美金？对不对？再来哦，
连胜文名下没有房子跟这个车子，那很多人就问，那你房子车子至少要公布你登记在哪里呀、啊？他可能登记在投资公司，也可能登记在基金上面，也可能是基金会，也可能是家里的其他人，不知道。可是连胜文的证明他也要回应这样的主轴，就是说，哎，柯震宁要拿出一个杀手锏，大家都来玩公布资料啊。柯P市长等很久了、他在等连胜文出手帮罗淑蕾背书、他才要回应。对，哦，那就是说他就要做成柯连大战，就说你背书了、对，我跟你讲，要讲钱的问题，你连胜文就输了啦。我光是叫你公布投资公司的进出股票明细，最近八年就好了。我看你敢公布吗？我就不要讲别的啦，光是这一项就好了。再去看看你帮什么 TD 啊、站台啦、啊，你有没有进出股票啊？泰鲁格啊，有没有进出股票啊？我们就是说去查这个账啊。还有伊芬斯大，他敢公布他到底买哪些股票，为什么能够赚1亿美金吗？所以我的意思说，这个东西伊芬斯大他公布59万的时候，老实说我也蛮惊讶的。不可能啊！59万台币其实是蛮，而且700万的美金一开始他本人就出了多少资本？那这个东西怎么可能没有？光我们说算本金所累计的红利，也不可能只有这个钱呢、那个账是怎么做的呢？所以我的意思说，你要。因为我们以前是不想打这个议题的、以前柯震宁事实上他都在打市政嘛，那你既然要来讲钱呢、那大家就走着瞧吧，而且要算账账目，对，大家就走着瞧。以前我们立法院在报资财产的时候、是不是你名下的车啊，可是你实际在使用的车也是要报的。我不懂这个标准，这个标准是说，如果我陈林官用一台车，可是他没有登记在我名下，可是假设他登记在我爸爸名下，那这一台车我要报吗？你实际使用，那你就要说这个车是谁的，那个是要报的，那显然他是没有报嘛。好，我们稍休息一下，广告过后再回到节目现场。欢迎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这个天龙国的选战只剩下倒数73天，然后呢，双文现在很紧绷，那一场选战打到最后，竟然变成在算账报账。那林委员，刚刚这个郭正亮同学讲这个，我蛮惊讶。他说，立法院是如果你用某一台车子，可是那一台车子并没有登记在你名下，说不定是我捐给你用，我借你用的，这个都要申报啊。我想每一个立委在申报，过去有些委员他在政治捐献比较多，每次的选举里面有人家政治捐献，但政治捐献扣销你的支出以后，可能有剩余，但剩余的钱你不能变成你自己的钱，对，那有可能你会去买车子，去把它做历年的摊体，那这个东西你要申报。那这两个人因为都是不曾参选过，所以你过去也看不出他有任何的监察有任何的财产申报。但是我比较好奇的就是说，明明柯P里面的团队就希望说，哎，你连胜文里面帮罗淑蕾好像扣到一点边了，你要帮他背书了，所以我就用光景讲10颗炸弹来回击他。但你可以公开光明正大的回击，干嘛去讲一个叫声明初稿外泄、你的意思是说我手上这份资料，哎、这份资料很长，导播我们给观众朋友特写哦，这一份哦。正面看的是我把它印成 V4 啊，都漏等呢，阿北说呢，背面够五呢。那个文章啊，这个文章瞎做等哎哦，瞎做等，电脑中间里是外泄啦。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可以看到，这个文章里面也不过那3-5个人而已，那谁会外泄？我觉得柯P阵营一直自己说罗素的资料从哪里来，罗素如果不讲的话，他也没有皮条。但这个资料从你内部外泄，你可以赶快把那个内奸找出来啊。是不是连阵营安置的内奸里面，你连这个初稿，你可以光明正大开个记者会，还要用一个所谓的初稿外泄？不会啊，他会讲说泄得真好啊，泄得泄。那当然没有，他可能在铺陈啊。你知道现在选战还有73天，对啊，总要有东西出来嘛。他先铺陈这个，人家这个是新闻站，啊，新闻站不只是新闻站，他铺陈这个梗，他搞不好下个礼拜、下下礼拜来开记者会啊。所以这个因为反正还73天嘛，他等倒数60天再来。对啊，大赛。但是这个东西里面，我认为说，当柯P如果要把这些报，比如说过去十几年的本身的报税都拿出来，我觉得廉政也要很小心的。但这里面，我觉得柯P在讲话里面也要有他的一致性。我记得他前几天很生气。对。谈到 MG149里面，他突然讲到一句话，说：“我怎么会有2007年还是96年、93年的资料呢？十几年前的资料我怎么会有？”但在这个声明初稿里面，他连那个 MG149那个是用哪一个人的名字出来了，而且要公布所有。这10多年来的什么东西，每一笔钱的细目，对，那这个东西跟柯P当时很生气，在面对媒体讲的话，
就有点不一致性。当初宋楚瑜公布新票案的账员是整理好几天、啊。对的。那哎，我先你可以说我在整理，但你不能跟媒体讲说，我怎么会有这个东西？不止哦。第一个柯文哲他们家的所得税未必是他报的，所以搞不好是他要找老婆调单据。第二个，如果真的是刘如意来整理 NG149的账户，他搞不好很多账目资料都在刘如意那边，就好像很多大老板外租了的会计呀啦、秘书呀啦，你问我数字我袂记得啦，我爱问会计啦。那这个东西，我个人感觉连阵营同样要被检验。这个东西很合理嘛，但这些东西里面，老百姓认为说你们两个市长候选人，你们如果谈到钱，现在要算账啊，对，每笔账把它摊清楚嘛。但是我个人感觉到说，如果选举水貌，算清楚，选举你知道每次刚刚郑亮兄讲的，你买什么股票做什么东西，那光前讲的这些钱里面，怎么这个东西应该是公部门的钱，怎么会有相关的利益厂商的捐的钱的？我简单讲一句话了，连胜文的海外资产只有59万，这没有人会相信吧？不，海外资产规定是要申报的。郑南兄，这些东西里面连胜文没有参选过，这两个人的账上是在选举前那一天，因为监察院规定你申报才要申报，他有可能怎么样把它处理完毕啊？另外，他有可能把它两个人呐、持平而言，每一个要选举的人不都我们像我们立法院来讲，你到年底才要申报嘛？对。那这中间一月到十一月的动态申报，你有多少存款里面？是以根据你到十二月去申报的那个为主嘛？所以他们会不会这两个人在申报之前有没有去处置过一部分的资产？这个我们不知道。处置过有没有现金收入啊？那如果有现金收入，这个要他们不能被没收到别人名下的贺啊。媒体也不是笨蛋，媒体也不是傻蛋，他一定有做信托嘛。大家所有的东西里面都应该接受检验，我都认为是合理的，因为老百姓要把这一票投下去，你们都希望说用放大镜来检验这个台北市的市长嘛。他们过去的所有的东西都应该接受检验。好，我让张思刚回应。就是大家思考一个，第一个，他现在。罗淑蕾委员针对他 NG149的部分提出质疑，那其实坦白讲，他现在并没有讲得很清楚，包含他的亲属、他的家人怎么用，有人家公布，他要公布西藏嘛，他目前为止没有公布很清楚，还有里面听说有30个医生的这个子账户，那子账户的部分，听说每个医生并不了解全部的大水库 NG149情况是怎么样，那这个部分是不是要跟内部先讲清楚？这是一个，因为他里面都有权益在里面嘛，那第二个呢？坦白讲，这个柯文哲跟连胜文过去在不同的单位工作，柯文哲是在公立的台大医院，他的所有的规范是按照公立的规则去走。那连胜文他是很长一段时间他在自己私人的工作，不管是他的投资公司，或是之前在毕业在美国的摩根斯坦利工作，坦白讲这是他私人的工作，所以在公司标准上面是一点不太一样的。再来第三个，他在悠游卡期间，他已经把他财产公布一次了。我觉得在这部分 ，OK， 他这个部分他都可以有一个交代来源，包括在悠游卡期间他的怎么账，让大家也经过一个检验。那过去20年啊，连家的财产啊，不管选举有没有选举了，都常常会把拿出来去做检验。那这检验标准很多，那也有很夸张，说什么有20000平土地，然后什么200亿资产。事实上，也到后来也都没有这20000平土地啊。然后在他们连家现在的不管父母也好或小孩也好，已经各自独立了。我觉得在探讨问题的时候，不必把所有的连家通通在挂在连胜文一个人身上。坦白讲，他对他姐姐的 OK， 我现在讲的是有一些朋友啦，就是说也不是过人啊，所以有些朋友在去算账的时候，通通把他挂在连胜文身上。因为连胜文挂在他们家族投资公司身上啊。OK， 他家族投资部分他已经把它列出来啦，对不对？我觉得这部分。当然是可以在最后，也许大家有疑问的时候可以提出来，大家可以，我觉得他是必须要做一些解释。所以你的意思是说，你们可以补充说明吗？比方说，补充说明房子是谁的，车子是谁的，补充说明59万是怎么认定？我觉得如果大家媒体有疑问，他是可以提出疑问的。然后大家常常拿电梯用车子做文章，对不对？我跟你讲哈，我刚刚讲的有些点哈，其中有一点我听起来，哇，这很震惊啊！震惊了，因为。现在是候选人要申报，对，包括那个你就不能再分公的私的，包括那个柯思海都要公布啊，他参选就公布，没错，你不能一说我以前在公部门我才要公布，我以前从事别的行业就不公布，候选人所有的财产都要公布，所以你那个逻辑不同啊，逻辑就不同。他在2014年公布，当然就是他过去
长期累积下来的一个结果嘛。不是，我问你，候选人不管他是干什么的嘛，我如果参选，我也要公布嘛。那现在连胜文就面临到这个档口，他已经不在优活公司做董事长了嘛。那他现在是候选人就要公布，你管他以前是在公家机关跟私家机关呢？所以他2014年就不就公布了嘛？不是，这是大家讲现在嘛。我倒觉得哈，现在这个就等柯文哲。你刚才讲财产申报，现在我们是说柯文哲已经有一个球丢出来，你们怎么回应嘛？就简单嘛。他没有正式丢出来，他说他是漏出来的嘛。那就等，那我就等他正式，等他出来，一个一个题目把它列出来之后，我们就可以再考虑要不要怎么回应嘛。好，他这只是一个被漏出来的。现在大哥是虚张声势吗？你注意把它看。连胜文旁边的，其实很多人在讲说他的钱到底有多少。刚思刚讲说，哎，上次去当优活卡董事长都已经检验过了。我跟你讲，我对这个都没意见，但那个有一个基本概念，这不叫检验。嗯，谁要当官啊，你报多少，除非有人来质疑啦。嗯，所以你去申报多少，那个都不叫检验啦，是留待以后在下一次再出现的时候才有一个对比。嗯，所以你不要告诉我说，哎、欸、啊，我今嘛在做官为了做起定啊，你是庄瑞雄申报领导五个月，那个都不叫检验，没有人会去质疑你无意怎么来，只是说你一下次卸任的时候拍谁。要再申报一次，是啊，财产申报的意义在这个地方要有比较。这个在台北市这场选战一个很好玩的地方，就是说柯文哲丢出这个，不要忘记了，台北市民眼睛也很雪亮，不是蛋仔 ，MG 149民共也不对，没有这种事，这也逃不掉。对，但问题就是说，一天到晚连家的财产，其实我觉得这样有点那个苛求连胜文了、啊。你问连胜文讲，你有偌济钱？连胜文讲，我知，阮爸偌济，我嘛唔知。连家的钱有多少？我相信社会大众认为连胜文不一定知道，合理吧？嗯。啊，因到钱都烫害，你管咩叫伊讲？哎、欸，你的财产公布，连胜文搞不好跟你讲，柯文哲你要公布18年，那是领导的代志诶。那是你无路用，该做一个阿公婆，你要做医生做到尾啊，一条一条咧，牵起了细条诶。人我连胜文看到叫做阿霞呢，阿霞的囝呢，哪有人家做阿霞的囝？哎、欸，这不是负面哦，我在讲说人家有钱呐、啊，我有钱，你叫我怎么工作？哎、欸，钟文雄，你现在在帮那个连胜文讲话，因为你也要参选，你不是怕那个他柯文哲标准听太高了 ？No， 不然你怎么在帮连胜文讲话呢？我没有那么多的资产，哇，你说我一笔账，所以没有这个问题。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讲一个社会上可以接受的，你连胜文在他的心目中，因为我告诉你，我算计过来广播间，连胜的钱都不多，很多，但问题是说你错在什么地方？你规天讲叫一挂做好嘅人出来讲质疑，罗淑蕾有好嘅无？做好嘅，蔡正文有好嘅无？做好嘅，一堆好嘅人，啊，恁家财产偌济你都唔知，规天你讲唔讲？哎，你钱是多，你钱是哪钱？你钱是哪钱？这个我觉得很不合理的一个地方。所以你一天到晚质疑人家账目不清，现在人家一条一条要秀给你看了，要不要跟？我认为连胜文不会跟，他哪有这么笨？跟那个每天的。你柯文哲小干了安尼尔呢？那啊，你问题是说连胜文有多少账，搞不好他连自己也都不清楚啊。但问题是说你不跟，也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风险呐、啊。你会被质疑 啊？你都不用检验哦。这个钱账目是谁打出来的？你连胜文给人家打出来的、啊。你打出来，你要用高标准去检验。也许你认为那个不是很高的标准，那很简单了、啊。就全部大家秀出来啊，一次说哈、啊。其实我有一点，我都一点都不爱讲的呀，别大家别受骗了。连胜文名下没有车，对不对？名下也没有房子，对不对？有车有没有车？现在变得很怪。你想要买车的人，不一定有钱。名下无车的人，车拢开比人较好。名下你想要买一间厝的人，你无钱。名下无厝的人，住比人较好，地保。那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只有检验这些而已嘛。其实，你如果到一些比较有名的。我有时啊，私底下咧甲人咧开讲，伊讲哈，恁咧政治人物啊，拢总无效，大家讲拢讲三 P P。结果，你看每一次送礼的那个国税局跟财政部，他最清楚啊。高档的餐厅呐、啊，还有送礼的，几乎那个都不是个人的开销，都是公司的开销。对。哎、欸、哎、啊，那个强强美料，哎、欸，那公司的那个统一编号规号。对对对。几乎都是如此嘛。真正要秀的是什么，你知道吗？信用卡上规定拢给贷款，信用卡拿到没了，哎呦，这个每个月的开销为什么这么多啊？这些会出现在所谓的财产申报吗？不会，都不会啊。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哈，规天搞那几质疑，大家在那边护士啦、加班费啦，搞得好像
M 哎，各位记得 MG 149，好像变成说在台湾人心目中觉得很权威，嗯，真搞的台大医院算必须一个洗钱逃漏税一个中心，我会觉得很怪，怎么会变成台大医院变成一家黑店？嗯，但是啊，既然要收哈，要讲清楚啊，不能只讲财产，嗯，被质疑的部分 MG 149损刷公共的钱之后，但是林胜文你被质疑了，嗯，财产一样啊，比照。同样的标准啊。嗯，好，我们稍休息一下，广告过后再回到节目现场。欢迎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天龙国》选战只剩下73天，现在选战打到这里，变成要算账。哎，老郑，这个罗淑伟帮忙算了 NG 一四九的账。那其实有一个账我也蛮好奇的，如果立法院可以帮忙算，我觉得也蛮好的，因为我大概概推过台大的402。如果 MG 一四九的最近10年可以累积上亿的话，那台大402下面有几百个类似 MG 一四九的主治大夫的账，所以台大的402的总金额过去10年可能也有数百亿，过去一年的总进出金额也可能有数十亿。这背后其实哦，真正要算的话，要做制度上的改革跟制度上的这一个推演的话，其实台大402也值得算。可是现在这场选战已经变成算账大战，就是说柯P阵营认为你要算我 MG 一四九的账，我顺便把10多年来的报税单都给你看。但是相对的，他希望连振宁回应的是，那你连胜文到底缴多少税嘛？你到底名下有多少钱嘛？那你现在不要算到连家，恐怕连振宁哦要用相等的回应都会很困难哦。算账，我现在就怕，嗯，现在是大账，你刚刚讲的是大的账应该算，嗯，算了小账，而且还算错账。哦，刚刚庄瑞雄在底下说连家这个东西，哎，你一直要往前追，到底要干嘛？嗯，你是不是如果真要把连家过去如果有贪腐，顺便把它法办，算这种大账，我愿意。可如果是在选举这个选战之中，嗯，互相作为攻防，连胜文哈，我认为是没有必要再去检验。为什么不是？为什么？因为答案很清楚嘛，他申报了去。合理，这个合理吗？完整吗？他家的财产来源干净吗？他清廉吗？答案都已经很清楚嘛，为什么还在弄这个？所以我是觉得真正我说算错账，这次罗淑蕾攻过来，我已经公开讲，他应该退出立委，因为你用法律指控人家贪污洗钱，这法律罪，你没有拿出法律的东西，你现在被人在这个算柯文哲的政治账，这个是不对等的，你是立委。他今天不是有权有势的总统，哎，你不可以用爆料式的，你指控要一刀毙命，没有毙命，你自己要杀人家政治生命，你杀不成，你要滚出去。但是我认为，我对昨天流出这个草稿，我就是有恐怖跟疑虑的感觉，而且目前我担心的事情正在发生。为什么？大家一接着一下，你们刚刚讲前菜了，这就是预告片嘛，嗯，然后先炒热嘛，嗯。可是我跟你讲，正片现在在上演了，正片就是罗淑蕾提出的。虽然不是法律的指控，可是道德的指控。道德指控什么？没有错，连胜文是个大权贵。可是要问的说，你柯P不是个小权贵吗？嗯，连胜文是个大富贵、大有钱人。你柯文哲真的那么没钱吗？是，连家没有资格跟你柯文哲谈清廉。但是你的清廉真的像你讲的那么样吗？他昨天这个声明稿里面有讲一句说，他跟他妹妹都是苦读出身的。如果有 MG 一四九的任何一块钱放到自己的口袋的话，那他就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是没有现金一块钱放在口袋，可是会不会一起吃饭呢？嗯，会不会家用一起在一起呢？那如果现在他不错的是说，他的这个秘书管这个 MG 一四九这个账的，要把什么账目呢、存折都公布，大家也可以检验。可是我的经验是这样，就算把那个公布哦，他们混着一起吃饭，或者公款他们一家一起用，这个也看不出来了。对啊，是，所以你。重点是你把自己弄得好像跟平民小老百姓站在一起。我长期帮弱势讲话，我都不敢，我的出身我都不敢站这种位置。你这弄成这样，但这为什么重要？不是在道德检验，就是说，大家回想一下，我们过去马来这个阿扁出来的时候，是多么的很多看到一个希望。他站的位置叫三级贫户，是他代表的是一个台湾梦、重点是那时候大家只对比国民党的贪腐，嗯，忘记去好好检验他。他当时一路已经当了立委的，嗯，当那个这个市议员，其实有很多传闻，他的很多钱。他当律师的时候已经是大律师，对，而且很多钱就已经不太干净了，大家都忘了检验。好，你看阿扁贪腐的时候，马英九一出来，哎呦，哎，对照阿扁的贪腐。大家就轻忽了马英九。我现在不是用圣人的标准要求柯文哲，这不合理。没有，我们这个社会没有圣人。可是他把自己装得跟圣人一样。
重点是我们如果他当了市长，我们就轻忽，就不会认真去监督啊，放心啦，哦，哎，这些素人呐，哎，都没啦，一心啊，一公开还那么点大，这个就跟我们当年放纵了陈水扁跟放纵了马英九一样，我们会尝到苦果。其实我在这个节目都肯定过柯文哲，他能够把选战的账目公开透明，这一般人做不到哎。啊，对，是不是他过去在这个刚刚冠军要讲说，他过去在这里面的这个改革哈是没有那么精彩，可是以当时这种医疗界那种长期收红包的文化，柯文哲能够做那样的改革，我做过改革，我知道都不是那么容易的。哎，我先回头讲，这个都是一种能力。我听懂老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现在质疑，比方说台大，你为什么把红包文化制度化？那你庞大的402的基金到底总账是多少钱？可是某种程度，台大要做这个改革的时候，台大的大牌医生会觉得，哎，起码轮我做大牌啊呢，我的行情一个红包100万。你给他收起，台大要本身要把它制度化的过程，一定会有很多反抗对抗的阻力。啊，那修咋办？你咋办？修够？哎，看在我老师弄安呢呢，我今晚好不容易媳妇熬成婆呢，我要熬出头了，你要给我没收。所以，包括台大内部的大牌医生，他要愿意把回馈机制回馈到制度化，不容易，这本身都不容易。所以我们要回到那样一个历史脉络来看那改革。那柯文哲他自己这个小账户，哎，他都把这个明文讲得很清楚，依法来。这个作用，然后尽量公用，可是这个都是进步。可是你不要把自己，因为今天要凸显连胜文，忽然间把他自己好像是跟着跟一般弱势小老百姓一样，你这个是假嘛？然后他们已经开始在作假了。OK， 这个就叫作假，这是转移焦点嘛？因为你还没有被检验完。你看，大家现在已经要看两个对决了，叫我看啊，不来不给。但是焦点就模糊了。等一下，老郑的意思是说，这其实某种程度哦，是一个声东击西的焦点移转战。他并没有真正公布，可是所有的话题重心就全部在谈这个。不是，像我作为一个小老百姓，我最期待的就是，哎，连家的账目到底怎么样？你看，这个就是他要的嘛。我讲完我是小老百姓嘛，我想说，哎，奇怪，我们也不过差个5岁左右，哎，奇怪，你到底行情是怎样？就我们作为一个无聊的小老百姓，就想说，我也想知道。那时候我跟他们建议说，哎。一码归一码，你先被检验完，后面这个再上来，你不要混成一团，然后把你这个都原来被检验这个焦点就不见了。那网友跟小老百姓又混成一团了，所以我们要警觉嘛，我们要警觉嘛。我觉得柯P这个哈，这个是险中求，为什么？如果柯文哲的观念再不改，他一公布，会打到自己。怎么说？因为如果他去市府，绝对厂商的钱不能到市府。对对，那你不能抱持一个观念说。如果厂商的钱变成私款公用，就是说我独乐乐不如众乐乐，变成说厂商的钱我可以给大家一起用，那这个是比公款私用那还要严重哦。他现在只能够确保说没有到我口袋，只是说厂商的钱红包的文化，变成大家来享用，变成一个大水库。好，那我同样一个标准，这就是罗淑蕾他打伤柯文哲部分，我讲的不是司法的部分，就是说。你未来不是要回归台大医院吧？或许你落选可能回去，你还是到那个染缸去。但是我们是假设你以后当了台北市市长，你能够容许这套制度吗？老郑，我挑战你，你竟然用改革两个字。你以前做过台北市政府劳工局局长，你可以说好，市府有一个402基金，你们这个红包文化我们要改革哈，你们这个厂商的钱、医疗器材钱都捐进来，然后我们由劳工局，我们设一个。好 ，M 基因，我懂光晴的意思。可是我们也可以一起这样收吗？光晴，我先回答你，我先回应你，我懂你意思。可是现在有很多中华民国政府的开发案，我图利特定人，我钱记在你账户，等我选举的时候，你帮我买单竞选经费，你可以容许这样吗？记在一个公账，还是先暂时放在你那里？等我要出来选举的时候，你给我买单竞选经费。我跟你讲，柯P一直拿研究经费不够，这个是里面最正当的用途。我的意思是说，概念是一样的，概念是一样的，就厂商跟医生的概念，跟市府高官。他的开发案为什么要图利特定厂商、特定集团？概念是一样的，只是他不敢明目张胆设一个公账给你看。但是我钱寄在你那，等我要用的时候，我可以找你讨，而且还可以抵税嘞。对啊，
这个很清楚，当然不行，因为现在公家的标准已经比台大这个还严格，因为台大还有浑水摸鱼。但是我是说，用台大情境比他当时的改革，他当然不可以挪过来嘛。就像是当医生，南三共什么两个洞洞，什么公什么这，可是那是你平常当医生，你今天当市长候选人讲陈以真这个，马上就要付出代价。对对。可是我如果到了市府，我跟你讲，要市府改革真的也不是那么容易。对，没错。庄义雄这是说。就算我当时做劳工局长，有一个这个身心障碍的一个基金，他们来申请，照法律100%都要用在身上。我嘛要公平，我讲哦，你们70%用在你们应该照顾的身心障碍身上，那可以由你们拿去不？我第一条中秋烤肉吗？你不会跟你同僚去中秋烤肉吧？30%你用在你的社团，我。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我跟你讲，我犯法的，对，是没错，我是犯法的，我公开跟他们讲，我说你至少要做到这样，对，就往前进步，我给个我快，对，但是你如果给我拿去过度重保私囊，我就给你法办，对，所以我在讲，我做过改革者，我知道那个困难，但是不能妥协，但是我是觉得说。柯文哲在这个时候不要把自己装得跟圣人一样，这个就太欺骗性了。好，张氏刚刚回应， 我想讲两个事情了。就上个这个事情发生之后，一个台大的已经退休的，也是一个内科系的大佬，他就打电话跟我讲说，他的在他做内科的这些主任的期间，他绝对不允许在他的科内出现像 NG 149这种情况。他底下也有医生说，哎，你可以比照其他的科有没有这个，可以整理这样。他说他绝对不允许。他说当一个好好的医生。你为什么要去拿厂商捐助的钱？你去何必吃人家一餐饭？和吃一餐便当？如果你厂商要发表一个新的商品，你可以在一个公开的会议期间来讲。第二个，我想接着这个大哥讲，如果这种私设小金库的心态，我觉得蛮可怕的。因为市政府包含他的对内对外也好，坦白讲都很多基金会了，或者是厂商各种各式各样的利益了。如果他你想说，哎。我是一个善心啊，我把大家这个不东西呢，把它制度化，弄一个市府的小智库。那这边拿这个钱，你要去跟厂商交易，这边你要去跟这个办这个事情，能用员工交易，通用这个金库的钱，那像话吗？我觉得这是一个心态问题的呈现。好，我们稍休息一下，广告过后再回到节目现场。欢迎回到《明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选战只剩下倒数73天，现在这个。天龙国的大战快要变成算账了。那林委员，这个刚刚司刚讲到的是 NG149 的背后其实是台大的402的专户。是。那我刚刚概算了一下，台大402如果以一个账户可以一年哦出入可能千万的话，整个402很有可能一年的总金额是数十亿，而且搞不好我有低算。我为什么讲搞不好我有低算？我曾经采访过好几个癌症病人了。很多癌症用药到后面他没办法，比方说化疗到告一段落之后，有一些新式的标靶药非常非常贵，像肺癌啦，然后像胃癌啦，有一些高档的标靶药，一个月的药钱可以30万，便宜一点的可以10-20万，然后一吃嘞，一吃给你吃个半年，你光药就吃掉几百万。年关你要知道哦，真的，他是请领健保几乎都要那个主治医师，那个没健保的，我说有的健保的东西还要主治医师去同意的才可以哦。对对，那我要讲的是说，其实。NG149它背后凸显的是，哎，整个医疗体系下面不能说的潜规则。是。那但是不能说的潜规则是不是一定犯法？未必。他可能把某一些过去的潜规则制度化。你要讲他犯法的时候，你要有对等的举证。是。因为比如说你们三个都是胃药的厂商，我是主治医生，你们三个都卖胃药，那我到底要用谁的胃药？那你们三个都胃药都说你药很好啊，那到最后我是怎么评估的？我是真的用你们三个的胃药功能，还是你们三个捐钱捐个谁捐给我多一点哦，我就图利哪一个厂商或者主用哪一个药？就说这背后台大要说明，可是本人要先公开说明一下，本人有发台大通告，也有发台大的公关的通告跟医生通告，魔狼没来了。好，但是同样的，连家也要说明啊，你一分死到59万。你车子、房子，网友现在哈还找不到人，就找不到你车子的主人啊，对不对？就说
台大或者 NG149要说明，连家也要说明啊，这个是我们看待一个选举的时候的一个对等的检验啊。我想谁都要说明，因为你选的是台北市的市长，媒体不会放过你。但是我认为柯P阵营的幕僚团队真的不要把 NG149讲得好像是神圣不可侵犯。林官跟所有的来宾都大概让你市场都知道嘛，他有一些潜规则。台大真的有潜规则，甚至很多绿军的重量级立委也认为那是一些制度上有一些畸形的过去历史文化的一个进程。那很可能把過去。可是我也要补充，台大的潜规则哦，不是柯文哲一个人的。林官，我们就说他是几十年来的台大，我都同意，包括此时此刻的台大，应该把这种东西所谓的历史工业，甚至说他把过去的那些红包放在私人医师口袋，把它变成进步到什么东西，变成公账，所有的人团队来共享之，而不是私账。那这些东西其实是往过去的红包文化往前迈进，对制度的改革不可能。刚刚郑春吉老师当过劳工局局长，你嘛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呐、啊。但那个东西是完全合法吗？也不一定完全合法啦、啊。但是这些东西里面，确实把 NG149讲得好像一毛钱都没有拿，什么东西也不可以，那个东西都什么也没都没有做。你现在是说你觉得柯震宁把这个账户神化了是不是？这些东西，所以他昨天又讲外泄这个声明稿，我们真的睁大眼睛来看，你什么时候连振营要接受检验？对，那你自己本身的声明初稿就讲说你要公布 NG149所有的是多年来的账户，这是个大新闻、啊。媒体里面可能搞不好每天都问你什么时候要公布了。那这些东西里面，到底有哪些厂商捐你的钱？到底有哪些厂商捐你的钱？这里面我常常在讲，很多人说是不一样的历史。国科会台湾有几千个教授，几万个教授，为什么只办那几百个教授？那他们怎么用？可是我明白这个不一样，我知道。但是这里面来讲，厂商怎么帮教授做，也是拿发票嘛，因为你一定要拿发票嘛。但是并不是每一个教授都是拿假的发票嘛，每一个教授状况不一样嘛。但是只要出现持平而言，公立机关只要出现说你任何公营账户里面是出现私人企业有利害关系的，你在道德上面里面都会被接受质疑。没错，没错。那这些质疑里面，其实柯P阵营应该把它讲清楚，那个东西的严格是什么样的一个严格，而不是现在把它变成说一百分的皇位，好像是神圣不可侵。那当你没有把那个历史，当时候台大的文化的严格让大家现在都清楚的话，你一公布出来啊，搞不好罗淑蕾阵营就等着你公布那个东西，等着你公布那个东西，他告诉你说啊，那个是什么？那个是叶克膜的厂商，那个是个外科器材的厂商。老百姓还是会打一个问号嘛。同样的，连胜文一样嘛。柯P把这些十几年的人家缴税的凭证出来以后，你那些车子做的啊，你的房子，但是我觉得是这样，连胜文住的地堡就是他爸爸妈妈买给他的嘛。对不对？这个东西他在公布里面也是爸爸妈妈给他的嘛，但就是靠霸主嘛。这个你一直要去洗清你是白手起家，不太会有人相信的。但他的车子很可能就是基金或是爸爸妈妈买给他的嘛。但你柯P没有拿你爸爸的钱嘛？你也拿了1000万，6500万，你也拿了1000万去了。就是刚刚春琪兄讲的一个小权贵。可是柯P有公布，柯P连在财产里头，这里还讲贷款。贷款呢，其中含1000万跟爸爸借贷。其实我觉得这个是诚实跟是不是靠霸主不能混淆嘛，他是小靠霸主，就小权贵跟大权贵，小靠霸大靠霸。那当然就是不要把自己当成就是什么，你就是那底层社会每个领3万4万的不一样。哪几个家庭可以说连月收入将近50万的？少吧。对，国政。连胜文还要证明他钱是怎么赚的啦。比如说康师傅 TDR， 你为什么拿得到172张啊？我们抽得到吗？好，那精卫医疗他说他没有买啦。那你证明一下 Even Star 有没有买好不好？我的意思就是说，这种东西人家会怀疑嘛，所以为什么会严重怀疑他的海外资产不可能那么少？但没有问题，就是他的政商关系来谋私利。那对不起，这是一个向度，一个向度。他就是用他爸爸的政商关系嘛。但不要混淆，他跟柯文哲好像都不靠，这个就不要混淆。这是另外一个问题了，就是另外一个问题了。连胜文不管是 GDR 什么什么 TDR， 他这些东西里面半年来不断的被质疑。我把话讲完了，但是我把话讲完。柯P到市府去。钱是不可能捐给基金会的嘛？台北市议员这么凶悍，他敢捐吗？他唯一犯的错就是他没有挑战台大医院的制度嘛。对，这我同意啊。对，可是连胜文的钱是怎么赚来的？他以后会用同样的方式，用政商关系会赚这种钱。
这个是我们严重质疑嘛。所以连胜文在过去里面蓝绿过去刚刚光景堂皇大家都会分析嘛，哪有一个蓝军市长候选人在选权里面说差民调差距差那么近，甚至支持度还输？过去不管是郝龙斌啊，你的意思是说各界对他的质疑已经反映在支持度上面？中间选民很多人对他本身过去的资产来源、过去人家的财务讲不清楚，里面这民调已经反映出来。等一下，等一下，没有办法，林国政委员。这里头呈现的只是媒体的质疑，这里头其实也没有一刀毙命的任何文件，没有都没有。我的意思是说，因为有各界的质疑，所以才会造成他民调下滑。那为什么这个本来上上礼拜大家都等罗淑蕾有没有一刀毙命的单据？因为那个一刀毙命哦，就不是支持度而已，就可能柯P要退选。同样的，有任何人可以举证一刀毙命连胜文的，搞不好是他哦要退选，或者会很严重的败选。那现在就是双方的阵营或者互相质疑的阵营都没有具体到那么具体的文件跟资料。其实我跟大家解析一下哈，为什么柯P现在打这个战略？对，就是他们掌握非常清楚，连那个罗淑蕾没有东西了，因为罗淑蕾号称说要公布刘如意的账户，号称说要公布厂商的名证据，可是都是他自己做的表，然后私底下会也有一些耳传，知道说他的进度大概在哪里，所以柯文哲在里面有写到一句耐人寻味的话，他认为说罗淑蕾已经没有东西可以报了，所以在这个战场，可是我打个岔，我打个岔，罗淑蕾手上没有足够的举证资料，并不等于其他人没有。没有，比方说，我跟你讲，你听我讲，我先讲，光台大就有，台大所有的单据有，会计都会聊。你听我讲，我们不要把战线拉广哈。罗淑蕾不是没有，他只有一个情况可以拿出来，他要扛那个个资法。哦，个资法是非常刑责非常重的。那。其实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柯P他留一个回旋空间，但是我觉得这个回旋空间被检预院给封死了，因为检预院去证实了有这个声明，那你柯文哲就不得不公布，所以我们现在也在媒体前面，我要现实了，你不要玩弄这个游戏，什么不小心流出来，我们要说话就说真的了，呼喊你，好，24小时内公布，说哈，回旋空间在哪里？如果逼降到最后，连胜文没 no su， 被他逼降到说他不可能公布了，对，双方卸甲归田了，那他们会说这个不知道啊，这个是哪里流出去的、啊，这个是伪造的、啊，这我们并没有这个啊。光晴，光晴，你的意思说有哦？检验说是他。我现在听懂你的意思，你的意思是说这里头还有心理战跟舆论战，有打架，心理战跟舆论战哦，想要先行说一个双方来说哈。都先行说一个氛围摊牌，然后呢摊牌之后大家叫正叫白，哎、欸，那个赌台哈不是只有现在看水比较强了，不是只有庄家要翻牌嘛，闲家也要翻嘛，你不能只翻一家，只翻一家牌怎么比大小？不翻就输了，不翻就输了。对，所以你的意思是说，这从头到尾都在行说一个庄家哦、喔、跟闲家对赌的气氛，然后翻牌。那不能只有柯P翻，不然柯P翻完连不翻。对，那如果连不翻，他没有必要翻啊，他会可以叫退啊。因为倒过来连不翻，他也可以不翻啊。所以现在我们又把他弄上去，所以在行说一个翻牌的局面嘛。是，我们不要被他们耍了。我是说，老百姓脑筋要清楚，不要被他耍。我回应刚才柯这样讲，没有错。柯这，你相我常常讲说，相较于这个连胜文，柯文哲当然好太多了。可是我要问的重点是。他有他讲的那么好吗？你刚才讲他不敢挑战台大这个东西，是我就面对。他如果将来当了市长，大家知道他有些东西他也做不来。他不要讲的跟什么样，重点是今天这两个做选择，哎，今天比连胜光远呐。我真的希望你们出来。跟柯文哲讲，我们投给你眼睛也是雪亮的，你也有很多弱点，你们要假装在什么亚斯伯格症啊，我这个人就是素人啊，不要再躲，你的眼很大，他也很会演，包括这个操作都是心机也很深，莫给他跟他做勾引，你莫给他骗。今天是因为我选不了连胜文，我讨厌他，我勉强选你。柯文哲，你不要装了，这样子我认为就是进步。你竟然讲了你的心底话，你
心里话就是你只能比你比较讨厌谁，对不对？我是不是你的内心深处是这样？不，我是给所有含泪投篮投绿的人给他们这个建议，我不会含泪投篮投绿。他们可能都一样啊，他们可能都是啊，我真的。